准备离开奇姆肯特去乌兹别克塔什干。昨天晚上收到了电子签，早上10点过一点开始收拾行李、整理行李，一直现在到11点半了，过了。因为这一次很关键，这一次去乌兹别克会面临就是入境面临几个问题，一个是这个车是否能够顺利入境，因为我那个朋友不是几年前他开他自己的车在乌兹别克由于超期了，然后出关的时候罚了款，然后好像还进入了黑名单，所以这辆车也在他的名下，就不知道是否能够顺利入境。另外一个就是无人机的问题。果然是好多车排队啊！天哪！From China. China, yeah, yeah. 我操！这车完全动都不动啊！花5000块钱给他带我抄近路。啊？说later。塔吉克的车、乌兹别克斯坦的车、哈萨克的车，还看到有亚美尼亚的车。刚才在那个入境乌兹别克的那个安检那儿查的真的太严格了，好像摩托车似乎比汽车相对来说会没有那么严格。我把我的行李就拆下来过了安检，然后有2个边包，我把内胆拿出来的，然后没有把包卸下来，他就检查了一下那个包，然后我把无人机电池呢放在那个包的夹层里面的，拿了内胆之后呢，他就是那个包的那一层里面。结果被他发现了，好在他没说什么，我跟他解释了一下。然后边包的2个外面的口袋里也有东西，他就打开看了一下，也还比较简单。好危险！问题就是我检查完了以后，在那去盖章啊、交费啊那些过程，耽误了时间有点长，在搞了有估计半个小时吧。然后我就很紧张，很担心，我怕他。因为我摩托车还停在那儿的，我怕他又反复的去检查我的摩托车。总之，现在是顺利入境乌兹别克了。这是我入境的第一个国家，从哈萨克出来以后，这个车是第一次就是跨境到第一个国家。买保险，
是这儿买保险，好热闹。Hi, do you know where can I buy insurance? Insurance? What? Huh? Oh, over there. Two étages. There? Oh, mini market. Oh, mini market. 2 étages. Two. Oh, okay. Okay. So how to change the money? Dollars. Dollars? Kazakhstan. Tenge. Tenge, yeah, tenge. Som. How is the? Oh. 25. Oh, 25. That's okay. Thank you. 这边卖保险，你看一下。Hello. Is there insurance here? Yes. Oh, okay. Yes. Okay. Motorbike insurance. Okay. Okay. 5 minutes. OK， 刚才把保险给买了，花了是19万1万9 ，19万吧，人民币105块钱，15天摩托车的，汽车它标的是26万，15天。现在我去弄一张电话卡，因为我之前那个电话卡好像不见了，找不到了，现在我重新去搞一张电话卡，必须得需要有流量。好了，我现在去找上次换钱的那个哈尔滨的老板，换点钱跟他，然后就去找住的地方。总之，现在已经进入到了乌兹别克，一切都好办了。这个乌兹别克比哈萨克相对落后一点，传统保守一些，然后市场看起来更热闹一些。更有生气一些这里，所以我还蛮喜欢这边的。旅行文化、人文都会更好一点，然后人也更加友善一些。又看到了塔什干电视塔，上次去登过这个电视塔。4个月以后，我又一次来到了塔什干。这一次是骑摩托车进来，一切都那么熟悉。塔什干打车可便宜啊 ，Yandex。到了这个哈尔滨餐馆，就在火车站的对面。我在这儿已经换过几次钱了，刚才在微信上跟老板联系了，说过来找他换钱，来这儿就可以跟他用微信、支付宝，不用现金换，特别方便。
现在去阿富汗大使馆去办签证，我准备办那种最快速的，当天可以取的，好像是130美金左右吧。如果是常规的话是3个工作日，80美金。想今天把签证拿到手了以后，如果上午能拿到手的话，说不定我中午就直接出发了。如果是下午拿到手的话，我就明天再出发。哦，是这儿。刚刚去阿富汗大使馆门口，刚停车，然后就有人出来说不能停那儿，然后他就问我是不是来办签证，我说是的，他说让我下午2点钟再来，现在才10点钟，他就让我下午2点钟再来，所以我刚才就在那附近订了一个旅馆，搬到了另外一个地方，这里离阿富汗大使馆比较近，走路过去10分钟吧。住的是一个单间。我现在在申请的这个大厅，然后等着工作人员过来，我们都在这儿排着，一会儿在这儿申请签证，看看是什么情况。现在里面没有工作人员，大家都在这儿等着在。我刚刚进了大使馆，就是很奇怪，然后有一个人他直接跟我说让我明天上午再来，然后呢他又跟我说让我扫描那个上面贴的一张二维码，上面是一个什么网址吧，然后里面有一个就像是申请电子签证一样的在线填表的那个东西。后来呢，又说什么填完了之后把那个表格打印出来，然后明天上午带过来。我在那填的过程中就有几个不太清楚的地方，我就去问他。我问他了之后呢，他又把我的护照拿进去了。拿进去之后呢，这个时候又另外一个工作人员出来，然后那个人就跟我说，他给了我一张名片，他说你去找这个公司，然后在这个公司那可以领取一些可能就是签证需要的表格或者是一些什么文件之类的吧，然后让我在那儿去这个公司拿了这些文件以后，明天上午再过来 interview， 就是明天上午过来面试，大概就是这样的。所以今天就是相当于是办不成。哎呀，挺麻烦的，我还以为来了之后直接就可以办呢。我现在先打车去他给我名片上的这个公司。哦，就是这个店。看一下。我现在进到了里面的办公室，然后我感觉这儿是一个航空公司的一个柜台，上面有 Is this a Cam Air? So it's a Afghanistan airplane? Which? The Cam Air. Yeah. Oh, so we buy airplane tickets here, yeah, right? If you want, we can make for you. Oh, so the Cam Air is belong to Afghanistan, right? Yeah, come here, Airways. Oh, OK。果然这个 Cam Air 是属于阿富汗的一个航空公司，所以可以在这里买机票，从这里飞到阿富汗去。然后我在这里也可以，他们可以给我提供一些文件，然后明天拿到大使馆那边去办理这个签证。哈哈，在这里面办了就这么几张纸，真的有点坑啊，花了20美金。说实话，他给我填的那些东西呢，就是我自己刚才在那个网页上面填的那些东西，只不过是他帮我填了，然后打印出来了，我自己也可以填。但是唯一有一点就是他给了我一个邀请函吧，有一个什么邀请函，这个邀请函其实我也可以找在阿富汗的中国人，比如说那边开店的、开民宿的都可以弄。但是我已经来到这了嘛，就花了这20美金。我操！我觉得这个工作人员还是让我明天再来。现在是4点半，他说已经快下班了。哎，明天上午再来吧，那就。这样还不知道，如果明天拿不到，那我明天在这儿又多住一天。在超市里面买点青菜，今天晚上自己回去做点吃的。所以把青菜可能
3000多吧，人民币1块5毛钱，不到2块。因为这一天是8月15号，就是在去年的8月15日呢，塔利班进入了阿富汗的首都喀布尔。这个其实是一个标志性的日期了，就是象征着那个塔利班再次统治阿富汗这么一个比较关键的时间点。然后他们把枪都举起来，然后指向天空，就是看起来一个特别有新人感的画面。这个画面就仿佛是一种被定义了的感觉，就是感觉这个恐怖组织或者是让人畏惧的武装力量就会形成这样的状态。但其实它真正出现在你面前的时候，你觉得它就是非常正常的一种他们的这种。我现在继续去阿富汗大使馆办签证。刚才出门的时候，前台的人跟我说，我的那个房间已经被订了，所有的房间都被订出去了，所以我要赶在12点钟之前回来，把房给退了。希望我能在12点钟之前，能够把这个签证申请结束。我刚才进去，然后工作人员带我去见了大使，在一个看起来很高级的办公室里面，然后他把我的护照全部都翻了一遍，问我去了哪些国家等等嘛，问的还挺详细的，具体去过哪些，然后让我一个一个说出来，还问我有没有拿到伊朗签证，我说伊朗对中国是免签的。后来我就跟他说了我要骑摩托车穿越的事情，然后他就跟我说让我要先去，还是去昨天那个公司去获得一个那个 road pass， 所以我现在又要过去一趟。刚才过来办理那个 road pass 的时候呢，他这儿需要那个我摩托车的一个 license， 然后我那个 license 又没有带，现在又要回住的地方去取。然后我今天住那个房间，因为那个我只订了1晚，今天已经没有房间给我订了，所以我现在回去还要把所有的东西都收出来，然后今天要换住的地方。我在这里遇到了一群穆斯林，他们准备徒步去那里朝圣，要走5个月，好厉害！哈哈。然后他们也要穿越阿富汗，他们现在也是来这儿办那个签证的。申请这个文件需要一个公司出一个乌兹别克斯坦公司的文件，然后他们要求说要我付50美金获得这个文件。其实这个钱就是他们自己随便说的吧。算是把这个办理 road pass 的文件拿到了，并不是在这儿办 road pass。我真的是服了。昨天过来也是因为是给我了一个申请签证的文件，因为那个文件里面有你的一些信息，还有需要什么一些公司文件什么的。昨天收了20美金，今天来办这个车的 road pass 需要的文件仍然也需要一个什么公司文件。他今天要收我50美金，最后跟他在那还了半天，从50到20美金，20美金又跟他还到10美金，然后他给了我那个文件。现在拿着那个文件，拿着所有的文件去阿富汗大使馆申请人的签证和车的签证。车的签证就是 road pass， 据说人的签证如果当日取加急130美金，车的签证100美金。又换鞋了。Hello, hi. I've booked a room, the Lin. 继续做今天的晚饭吧。这是最后的米了，这是从家里带出来的。今天把这个米吃完，待会儿去超市看看，然后再买一点米。现在是纯的青菜汤，白水煮青菜，啥都没有里面。最近几次煮饭有经验了，应该还是要多放点水。现在基本上都是一次性煮熟。一会儿去超市买点米，不知道去阿富汗好不好买米。
今天是我在塔什干的第4天，今天继续去阿富汗大使馆。希望今天能够顺利办下来吧。反正我现在心态已经很平和了。大不了就是多费点时间在这儿嘛，多花点钱在这儿待着嘛。我就知道我今天是第一个过来的，然后一个人都没有，工作人员也没有，然后来申请的人也没有。这儿果然是比较懒散，因为来申请的人本身就很少。然后工作人员我感觉他们的时间上也都蛮随意的，要不然怎么这几天每天下午都是4点钟不到他们就要下班就要走。早上的时候虽然他们工作时间应该是9点钟开始，但是我看他们估计都要到10点钟左右才开始到窗口这儿来。现在整个空空荡荡的，等着吧。把资料收进去之后，又出来跟我说，还差点准备让我再去一趟昨天那个办公室的，说什么你要申请 road pass 要什么什么什么东西，实际上他自己没看到，后来他自己在那个手上的资料里面一翻，他好像发现了，然后他就跟我说，那你去把这个摩托车的 license 护照去复印一个，然后让我再把摩托车拍2张照片去打印出来给他，就是不停的给你增加这些他需要的东西，但是他又不一次性跟你说完，不像那种很成熟、流程很成熟的那些机构，需要什么东西一次性跟你说清楚。然后如果他们有合作的指定的机构，那么你去那个机构，他就给你把东西全部一次性就准备好了，然后就导致现在他们就是一会儿这儿一会儿那，然后我就不停的要跑来跑去的。我现在要去找打印店。好了，这3份文件又打出来了已经。我倒要看看他接下来还需要什么东西，可能他们有很多东西都是临时想出来的。没人了，现在10点半了，然后我过来的这儿窗口里面一个人都没有，我不知道又在这儿等多久。然后看这个情况，今天上午能提交都是个未知数，如果下午提交的话，那今天又拿不到签证。OK， 到了这个银行。签证费131，然后摩托车的 road pass 是30，就拿这个单子来交。刚刚交完钱出来，然后遇到了有一个大爷，他过来跟我说话，他说他有个什么照片给我看，因为他看到我的车牌是哈萨克斯坦的，他是不是可能在路上拍到过我的照片，他想给我看一看。刚刚这个大爷拉着我聊了半天，说实话我没有时间跟他这聊了，我得赶紧去把这个交款的凭证去交到那个大使馆，这样的话我才能够尽快的拿到签证。而且还有一点就是现在快12点了，我还回去退房呢，急死我了。我希望能在下午4点钟之前吧，最好是拿到签证，然后赶紧出发。我现在中午回去把房退了，把东西都装到摩托车上面。找了一个咖啡店，在这里面就待着，等到下午大概3点多钟过去吧。点一个布朗尼，他这布朗尼都是这种包装好的，不是现做的。
一杯冰拿铁，然后我准备在这儿把片子看能不能剪一下，然后把那个素材整理一下。